主后2025年5月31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准备心，用规个身心上赞伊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诗篇103篇第19到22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诗篇第103篇。代笔的诗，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着用全部的心神学了伊的圣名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毋通袂记得伊一切的恩惠。伊赦免你拢总的罪，医好你一切的病。伊救你脱离死亡的陷阱。用慈悲甲仁爱做花冠赐予你，伊用逐款好物，互你一世人满足，互你恢复少年，亲像鹰鸟遐尼勇壮。上主执行公义，伊为着一切受压制的人伸冤。伊用伊的道路指示摩西，用伊的作为指示以色列人。上主有慈悲，有仁爱，袂快受气，有丰盛的慈爱。伊袂久长责备，袂永远劝受气。伊袂照咱的罪过责罚咱，嘛袂照咱的罪孽报应咱。天离开地有偌悬，伊的慈爱对敬畏伊的人嘛遐尼大。当离开西有偌远，伊互咱的罪过离开咱嘛遐尼远。老爸安怎疼惜家己的囝儿，上主嘛会安尼疼惜敬畏伊的人，因为伊知影咱受造的本质，伊会记得咱不过是土粉。人咧，伊的性命亲像草。因亲像野花生长茂盛，风一个吹就消失，无人会阁看到。毋过上主永远疼惜敬畏伊的人，伊用公义对待因的子子孙孙，就是遐个遵守伊的约、忠实遵行伊律例的人。上主伫天顶设立宝座，伊的主权普及万有。有大权能的天使，听叹上帝话，执行伊命令的使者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所有的天君，执行伊旨意的车使啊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伫伊掌权，逐所在所有的被造物啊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。准备心，用规个身心上赞伊。生命想要甲上主相遇，人必须先面对家己，爱伫礼拜中向上主表达尊敬。拍开家己的第一步是准备心，互家己伫静谧中独处。我细汉参加礼拜的教会，是用吟唱圣诗。世间众人拢着恬静，做准备心的礼拜时刻。伫短暂的静谧中，人甲家己摒空献上，对必须向世间人骄傲展示功绩的我，变成两手空空，谦卑向慈爱的上主业目求告的我。就亲像诗篇103篇的诗人，期待圣神进入伊的心，呼唤家己讲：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着用全部的心神学了伊的圣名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毋通袂记得伊一切的恩惠。为什么爱礼拜？因为上主的仁慈。我袂当袂记得，重点毋是家己判断，这一礼拜以来，上主是咧互我
倒一寡仁慈，是肯定伊已经用仁慈款待我。现在拄好是我用感恩颂赞的礼拜来回应伊的时刻。伫第39到第50节中，上帝仁慈引带准备心礼拜的人反思：第一，伊赦免我所有的罪。伫遮，指的毋单单是犯错，也是无够好就追求修正，是爱问家己敢有离弃上主，放任心灵孤单活点不安的自我内面。第二，伊医好我一切的病。当我的肉体感觉无爽快时，是毋是透过祈祷倚靠上主，互伊引带我行出绝望死地，进入平安？第三，伊用怜悯慈爱维系我。我敢有经历活出荣耀，感受到伊慈爱维系的感动？第四，伊用种种好物满足我。我是毋是用感谢的心看待所遭遇的每一件代志，看这做美好？第五，伊互我健壮，亲像鹰鸟。我的性命是毋是经历更新、健壮，亲像鹰鸟？礼拜听书中的准备心，虽然时间短暂，却会当带领咱享受踮圣神充满的氛围中，沉浸踮无限宽阔的感动，欢喜朝见这位有恩典、怜悯和慈爱的上主。一开始，诗人虽然邀请我的灵来到上主呼召的道德归属中，但并无停在踮我，反倒当是向前进入上主的世界，坚守伊的约，听叹伊的话。诗人伫祈祷中使用的代名词，伫第1节到第2节是我，第10节到14节转做阮，用安尼引带敬拜者体会其中的微妙转变。当人体会到上主安尼怜悯我、恩待我，互我进入伊所创造的世界，我甲阮就会做伙去追找上主所期待的和平关系。当人用这种态度准备家己的心，邀请我的灵伫上主面前静谧，会发现家己不过是无路用的尘土形体，不过是亲像野地的花草。伫礼拜中，人要因为体会到上主竟然遮尔疼我，甲我就是天父疼痛的儿女，就深深受感动。默想，找一个安静的所在，家己踮伫遐，甲心内所有混乱思绪摒空，互圣神进入拍开的心。找一个安静的所在，家己踮伫遐，甲心内所有混乱思绪摒空，互圣神进入拍开的心。咱来祈祷，主啊，我要尊重你，伫你面前，我的神独独归属你。愿我的心互圣神充满，诚侪拍开宽阔的所在，互风声进入我的敬拜。伫你的怜悯慈爱中，甲你亲近，靠主耶稣的恩惠恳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